最近我很寂寞，非常非常的想，很想很想去，好久好久没有去，就是已经寂寞难耐到顶峰了吧。然后呢，在某宝上面找到一系列产品，这一系列的产品呢，让我的荷尔蒙就觉得不会再寂寞难耐，让我提起了我的兴趣。这一系列产品我把它归类成超级无敌 amazing 的东西，所以说这一次的开箱是关于超能力的开箱。首先我介绍一下为什么我要买第一款产品的理由吧，就是在某宝评论下面呢，非常的 amazing， 说什么来着，用了这个产品之后打麻将大赢，赢大钱。我们说这么 amazing 吗？而且下面评论就说什么，用完它这个产品之后呢，玩游戏手感非常耐，从此遇不到坑。我们说这么 amazing 的东西我怎么能 miss 掉呢？所以说立马我就在某宝上面拍了下来。我的天哪，还有这个非常像浴帽的一个套套，他说要套上去，还是个成品，来我套一下。成品完成，能量吸收器，戴了它之后呢，你就能吸收万物大自然界上面的所有的能量。很多人说戴完它之后呢，玩手游永远不会遇坑，打麻将剖剖胡大钱的那种，有那么神奇？我们赶紧试一下戴上去看一下什么感受。小屁呀你！我这很认真的好吗？我要认真的吸，感觉大自然之间。我要认真点，不要笑。我要把大自然所有自然界中的能量全部吸收在我的这个三角形，传导在我的身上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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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一点感觉都没有。哦，有点感觉了，他把我的发型压塌了。我去请公司某一个同事跟我去拆石头剪刀布，看一下我的运气好还是他的运气好啊。咱们现在这样子的，我带的这个是吸收能量器，我要闭上眼睛给你石头剪刀布三局两胜。OK， 来石头剪。等等等等，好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你赢了两次，真的假的？我觉得这个特别有用，就突然间觉得就不寂寞了，整个人就感觉哇天哪，兴趣来了。不灵，我要戴一天。好，下一个产品。紧接下来是第二个产品，这个产品呢是噔噔噔噔噔，记忆力糖。这个糖果呢是据说就吃完之后就可以增加你的记忆力，它有两个味道，然后我想吃金色的这个，大概说就像普通的一个口香糖的包装，然后我们就利用它上面的这个图案还有颜色测试一下，吃完这个口香糖之后它的记忆力到底有没有提升，记一分钟吧。哦，怎么是黑色？不行，我戴这个会影响我发挥的。哦，好苦啊，它里面有一点点碎碎的一些嘎嘣嘎嘣脆的东西，真的好苦啊。吃这个要付出代价吗？我们计时吧，来我们就记这个，一分钟之内烤颜色烤形状。五四三二一，来烤吧。我已经记清楚了，第三个是圆圈。什么颜色？是，我已经记清楚了。等会是绿色，错了，黄色。再来，最后一个什么颜色？我只知道它是三角形。等会在脚底下。哦，是绿色。错，好了，不录了。从第一个到最后一个的形状是圆圈、正方形、圆圈、六边形、正方形、三角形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所以你是我吗？第二个跟第四个是绿色，第三个跟第六个是一样的颜色，然后第一个跟第五个是一样的颜色，但是那个颜色我忘记是哪个颜色了，所以说我就错在颜色上面嘛。行了，可能有那么一丁点用吧，真的是好苦啊。就刚刚我一边吃一边嚼它，一边看它的记那个东西的时候，我就觉得就是如果你不通过努力然后吃这个的话，就得吃点苦头才能记得下来的原因啊。下个好了，到第三款产品呢也是非常 amazing 和非常的 interesting 的产品。刀子呢？就是这一款又粗又长的圆珠体，会让自己声音变声的三三变声器。据说就是吸完这个空气之后呢会变声，吸气，呼吸，吓死了，再来一次，吸气，呼吸。嗨，大家好。太好笑了，这个声音好好笑。喂，没了。几秒钟的坚持了五秒钟，然后紧接下来呢我要吸完这个空气之后打个电话给我妈，看一下她什么反应。好紧张哦，咱爸好紧张啊。
喂，阿妹，听唔听到啊？你震我问你啊，听到你做咩咁嘅声啊？我而家喺医院啊。做咩咁嘅你啊？我头先撞车啊！我头先。我同你讲，你再讲呢啲嘢，我帮你打你啊！我而家录紧节目，你可唔可以配合下我啫？快啲，你再讲多次，我再吸多次，你再。再嚟一次，你要笑，你要咔咔咔咁笑，听到未啊？喂，妈咪，我把声变咗，我好辛苦啊，快啲笑。好了好了，我们才玩了。说实话，刚才这一瓶的量只用了三次还是四次？要玩的人请慎重，就是不是很有钱的人请不要玩。好了，我们总结一下吧。就是首先第一个产品，在我头上面戴的这个产品，就感觉吸收了大自然的力量，就觉得如有神作。待会我一定要带着这个去买伊能强记忆力口香糖。我吃了这个之后呢，记得非常的一清二楚。不知道是这个糖的效果呢，还是说我太聪明了。但是我比较偏向于后面那种情况。第三款产品就是我手上这款超能力可以变身的，对人体来说就是有一定的伤害的。什么伤害呢？就是钱包该硬化。就希望你们喜欢我这几款超能力，可以带给你们生活的快乐、有趣、interesting。感谢你观看这个节目，打呀！